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大海。现在早上起来6点钟，我今天去干个大活啊，现在出发，咱们边走边说。昨天晚上就住在这儿，走。去年呢，有一个那个南方的朋友在我们镇上花了2万块钱买一个600多平方的一个房子，完了结果呢，前几天刮了一场大风啊，把他家那个栅栏全部给刮倒了。刮倒以后啊。我寻思这几天就给他夹上，但是我们当地现在都是采山货的时候，没有人，就是没有闲人呢。完了，最后人呢把于叔叫去了，完了于叔就找了一个朋友，完了我们约好了今天上午给那家把他家那个栅栏给夹上，然后我现在过去，我已经我到地方了啊，今天呢就是把这个栅栏全部给夹上，大家看这个栅栏了吧，这全倒了。这块是个大门，大门也倒了。完了，让大家看看这个今天的工作量。这块是昨天扶起来的，一推也能倒，都是临时，还没加固呢。看见了吧？这块就全倒了哈。主要是把这块这个栅栏给它全部扶起来，扶起来以后呢，全部给加固，还得挖几个坑，还有侧面的。因为它这个栅栏年头太多了，全都烂巴了，烂了糟了。这个位置，这都是于叔找的人，今天过来把这房子栅栏给夹上。我把这个房子情况跟大家介绍一下子啊。这个房子呢是2万块钱买的，一共是600多平方。这院里啊，刚买房的时候都是黑土地呀，但是现在呢都已经长上草了。再来点儿。再来点儿，那个你俩先把它给扶正，完了我回去就拉板去啊。我现在去商店买点钉子。老板，在家吗？啊，那个什么，那个有钉子吗？那个3寸的钉子多少钱一斤呢？5块。5块呀？看着还是3寸钉子卖的快哈。3寸4寸正常使。我到我妈家了，这个栅栏全夹完了呢。刚才估算一下，得50多块板子。我妈家院里吧，就是房前屋后呢，加起来这个板子应该可能也够了。因为我家乡这个地方从2014年开始呢，就停止木材采伐了。这个停止木材采伐以后啊，这些加工厂呢全都黄了，就没有说再加工，就是加工板子这些厂子了，因为它也没有原材料了哈。这都是之前给储备的。完了，这个南方这个朋友呢，他家这个栅栏倒了，我这也不能看到他给那厂子是吧？那成啥了也怪磕碜的，所以说我就把我妈家板子全部拉过去，然后给他钉上得了。要不这些板子吧，放在我妈家院里呢，现在暂时也用不上。我现在开始干活。这个车呀，跟了我算是遭罪了，当货车用。这个板呢，都已经拉过来了啊。大家看看，这于叔他妈开始盖上了。这个活呢，得分2天干。今天的活呢，已经全部都干完了。这个视频呢，得拍了有2天。今天是啥活呢？就是把所有的这个栅栏呢全部给取直了，那个于叔他们全部完事儿了哈。咱们先来看看，全部给加完固了，完了明天呢就开始钉板子了。咱们再来看一下，看这个栅栏了吗？这是里面。我让于叔呢把这个栅栏这个所有的这个横衬啊，这个横弹呢，所谓的那个横弹，我就光这个东西叫横衬，叫横弹，全部给它绑到这个树上了。这家可结实了，这是一棵树啊，看。给它全连在一起了，这家得多结实。
万古千秋啊！这一下子，现在是第二天早上起来8:30，开始今天钉板子了。昨天全部加固完，今天钉板子。还得烙烙，再来点儿，一二，再来点儿，再来点儿。大家看看哈，这回可结实了，给这个里外都绑一个横秤，拿钉子钉上，我又拿铁丝给它拧上，看看。现在再加固一下子。还差两块板啊，差两块板啊，你先把那个钉上啊，差两块，就是这个位置还差两块板，那于书起来，你叫我看看，这个板钉到那以后呢，这个位置完还差两块哈，对，这两块板那啥，一会儿回家再去找找一找。嗯，我已经到我妈家了，刚才找了一大堆呀、啊，也没有板了，就剩这半拉了，这半拉这板它也不够啊。然后呢，刚才我想了想，这个是我家装棒子的棚子。完了，我跟我妈说了一下，我妈说这个棒子棚子吧，现在暂时它也这块它多点板，它也没啥用。我让于叔把这两块板给砸下来得了，这块砸不下来，这块铁丝子板砸这几块。砸板啊！啊，给砸这几块。哎呀妈呀，那这板怎么那砸下来吧？等我再去上山捡两块枝丫子。行，那于叔砸。这砸两块就够了。行，砸，来把这个拆了。妈起来，他崩着你。该砸倒了，我的板。好。这砸了，哎呀妈，这增加都不结实了，怎么的？别啊，这方子是短的。慢慢整，慢慢整，底下给整坏了。得打点鞋桩。他下不来吧？给他压上点。我们已经要到地方了啊，把这两块板抬回来了，现在钉上。所有的活呢已经全部干完了，让大家看看结不结实哈。所有的这个帐子里外两层全拿这个板子。里面一个横梁，外面一个横梁，全部给吊住了，拿钉子钉了一遍，拿铁丝就拧了一遍。大家看看哈，这家给结实了。咱们来上这个位置看看，这多结实，看，这老结实了。这个是大门的位置，完了先给它暂时先封住了，完了等到这个朋友来的时候呢，让他再自己做个大门，做个新大门，然后好好收拾收拾就完事了。因为现在都属于是临时给它整整，你要是彻底全整的话，这些栅栏年头这么多了，全都得换了。刚才我这估算了一遍，要全换完得5000块钱呢，就是换成现在这个铁皮加木料的哈。这就是刚才那个位置哈，已经全部都定完了。呼伦贝尔纯牛奶粉到货了，这是厂家给拉来的，车里面全装满了。这是前面，再看看后面哈。呼伦贝尔纯牛奶粉我已经拉到家来了，一共是10箱，里面一共是一箱是10袋，一共是100袋。这个呼伦贝尔纯牛奶粉呢，它这一袋呢净含量是800克，大家看看哈，800克，里面是32小包。这个奶粉的配料表呢只有一种，就是生牛乳，任何的添加剂你啥也没有，是无蔗糖的。生产日期呢是2022年6月9号，保质期呢是18个月。跟大家说一声哈，大家在这里买奶粉的日期都是新日期，你比如说你现在看到这个视频，我发的是6月9号的奶粉，有可能过一个月以后就是7月份或者8月份的哈，就是随时卖这个日期，随时那个给随时给更新。它不是说就是比如说你来年看到这个视频再买的时候，它还是6月份的，不是啊，因为这个奶粉卖的挺快的，这厂家就是隔一个月左右新加工出来那一批。大家要是有想要这个呼伦贝尔纯牛奶粉的呢，就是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然后下单就行了。完了或者呢是点击我视频的主页，完了进入我的橱窗，在橱窗里找这个奶粉就行了。有一个上海的朋友，那个他最喜欢喝我们这块的奶粉，他说能喝出小时候的那味道。
他说上海有一个，说八几年有一个乳品厂叫光明啊，还是叫什么呀？他说我这个奶粉这个味儿呢，跟他是一模一样的。行，我现在开始邮货了啊，大家想要的去下单就行了，我用最快的速度给大家给邮走。这个奶粉呢，一袋是800克啊，是无蔗糖、无添加剂的纯奶粉。现在开始邮货了，我晚上10点去快递哈，大家想下单的呢，继续下单就行了。还有一个袋子，袋子外面的缠胶布怕它摔坏，上面是结实，一般别的快递它都不缠。刚才会计把那个单子传上来了，然后我对着这个账本呢，把今天邮走的奶粉啥的全部在后台把这个单号给填上，完了然后大家注意查收就可以了。今天帮这个朋友呢把这个栅栏全部给夹好了，那个整的也那个挺圆满的，这个栅栏夹的也挺结实的。因为这个朋友吧，他在我们镇上买一个房子，他所有的事儿吧我都得帮帮他，是不是啊？毕竟是朋友嘛，我也不能说栅栏倒了以后咱们就不管了，那成啥了？因为处朋友处时间长，这也是处一个感情，所以说一般在我们镇上买房子的所有的事儿啥的我全部都帮他们干。行，完了我先干活啊，然后咱们明天再见。